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讲第16课爬音练习和分解和弦。好，爬音练习先区分一下这两个词。爬音呢是一个演奏技法，它是一种演奏法啊。那分解和弦呢，它是有具体特指的音。首先它是一个和弦啊，把它分解演奏，这就叫分解和弦。但是其实在我们弹奏的过程当中呢，其实我们爬音啊，分解和弦这个具体的这个音呢，会用爬音这个演奏技法把它弹出来。所以基本上这两个可以一起练。好，分解和弦就是爬音的放慢，爬音跟它的区别只是爬音更快一些。大家知道爬音的一个符号嘛？把所有的要弹的音竖着排列起来，旁边左边画一个波浪线啊，这就是我们的爬音的这个技法的符号。一看到这样的符号，你就要知道啊，看它的时值。它如果是一拍的话，它的意思就是这一拍之内嘚嘚嘚哒弹7个音。啊，古筝我们的爬音基本上会弹7个音啊，8个音也有，但是基本上就是用的最多的就是7个音。那么分解和弦呢，它单手的练习双手的练习都有。但我们古筝是5声并弦，5声音阶，大家知道没有发和西，所以我希望大家在练分解和弦的时候，把左手的按音加进去，这样我们会多拥有很多个和弦啊。因为现在其实如果说古筝上面本来就有的哆咪嗦的以及它的各种转位拉哆咪它的各种转位基本上就差不多了，因为它比较少嘛。好，但是如果我们加了左手之后加了左手的按音发和西之后，会多出来很多这个时候大家顺便把按音也进行了练习。好，我们现在先来说一下分解和弦。分解和弦最简单，我们首先有一个最简单的音哆咪嗦哆，就是没有带左手的按音的纯的我们的音本来就有的。好，它的指法其实就是我们的打勾抹拖。好，按次序这样依次弹奏。但是注意这几个音呢，我们不能有的音强有的音弱，它一定是一个音量相等，并且单独发力的。它发力完放松，它发力，它发力，它发力，它必须是每个手指都有自己的发力动作，这样才能做到它每个音的音量音色统一。如果你光用一下力，后面的音很容易就虚掉了。所以练习分解和弦的时候一定要注意每个手指逐个发力，虽然我们都放在弦上了，1、2、3、4，好，每弹完一个先进行一个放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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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这样一把。多练习之后，我们可以加一点速度。好，现在给大家教我给大家总结出来的一个最简单的古筝上面可以练习的分解和弦。它其实我没有加其他别的一个升降号没有加升哆升瑞降西这些音没有加，我只是用了还原发和还原西这2个变化音第一组就是我们的哆咪嗦哆。好，大家不要觉得爬音或者说分解和弦它就是一个模式，就是无名指跟中指中间隔一根弦，食指跟大指之间隔一根弦，它不是这样的。它说的只是一个次序演奏。好，它是一种演奏法，它没有具体说这个音就必须是长这样子的。所以大家不要觉得一看到爬音看都不看就直接就弹这样子的，那万一人家是哆咪拉哆呢？所以说不一定隔多少弦，大家看谱的时候一定要看清楚，因为哆咪嗦哆跟哆咪拉哆就差距很大了，一个是一个大3和弦，一个是一个小3和弦，它们所带来的色彩感都不一样。大家听一下哆咪嗦哆，再听一下哆咪拉哆，完全是2种音乐性格。所以说大家在弹这个爬音分解和弦的时候，一定要看清楚它的音是什么
而不要一看到爬音就直接往上一扣，也不管是啥音就直接弹了啊。这个时候你出来的音有可能是跟谱面要求啊，不管是调式啊、和声啊，它要求就不一样了。一定要看清楚音，这是第一位。音看清楚之后，我们就知道手应该摆在哪。好，第二组教给大家哆咪拉哆。我现在是总结了古筝上面的7个分解和弦。好，7组练习。第一组，第二组哆咪拉哆。好，第三组哆发拉哆。这个时候左手要按发了，还原发哆发拉哆。好，第四组拽发拉哆。好，这一个小小7和弦，然后瑞发拉瑞小3和弦。接下来瑞嗦西瑞，左手按西了啊，最后回到哆咪嗦哆。好，这一串音大家可以反复的练习，可以每一组弹2遍，然后进行一个连接式的一个练习。大家听一下，连起来弹啊，对耳朵形成这个音准概念是很有帮助的。和声色彩很丰富一定要注意把音看清楚。从现在大家要养成习惯，不要看到爬音就按这样的模型往上扣啊，一定要看清楚音。好，这是我们分解和弦的练习。那左手也可以进行练习，但是左手就没办法去弹带发和西的了，我们就弹嗦哆瑞嗦，咪拉哆咪，咪嗦哆咪，瑞嗦拉瑞，哆咪嗦哆。好，进行一个你随意的一个练习。但注意米呀，在咪这个音上面可以构成的咪嗦哆咪是一组，咪拉哆咪是一组，它们俩分别是一个大3的转位和一个小3的转位。然后瑞嗦拉瑞没办法，只能弹瑞嗦拉瑞。好，哆咪拉哆和哆咪嗦哆也是在哆上面构成的，哆咪拉哆，哆咪嗦哆。好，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分别练习之后，我们就可以准备练爬音了。分解和弦一定要记住刚刚我们提到的重要的几点啊，一定是单独发力，每个手指逐个发力，千万不要养成那个这样子的习惯啊，这样又快而没质量，是没有用的。它是每一个音都不能完整的体现出来，没有起到每一个音的作用。它是非常扎实的，就像我们的贴弦练习一样，逐个发力。虽然它是提前放好，但注意放好的时候不要用力，放在上面的时候一定不要多余用力。你要是现在就用力的话，后面的音都是这样子抠出来的，这个是发力过早的体现。放上去不代表要用力，大家一定要记住，放到琴弦上不要就开始用力了，这个时候用的力量就等于浪费了。我们不要浪费，放上去之后还没准备弹，要弹的时候再把你的力量拿出来，而且就一下过弦那一下，立刻现在又放松了，又回到初始状态，然后中指又放松了，回到初始状态，然后食指再放松，准备大指又放松，等于说4个手指都非常的放松。好，让他们有充满节奏感，1、2、3、4，他们节奏准确。哆咪嗦哆，哆咪拉哆，2、3，哆发拉哆，
分解和弦的，我给大家编写的一个练习。注意里面出现了3组带发的，1组带息的，这个一定要按准了啊！一定要注意按准，如果按不准的话，它会非常难听。如果按不准的话，你自己就能听出来它不好听，因为这几个和弦都是很协和的，所以你一旦听到不好听，一定是左手没有按准，马上调整左手的音准啊，这样顺便把我们的按音也进行了一个巩固。这是分解和弦的练习。接下来我们说爬音。爬音，如果你有分解和弦的这个基础之后去弹就很好了。爬音分为单手爬音和双手爬音，这都是按照我们古筝这个特性来说的。等你以后弹到一些大曲子，他就直接扔给你一串音，你也不知道是双手还是单手。这个就是要看你左手还有没有别的音啊，或者说你这个时候双手的位置在哪，能不能够衔接得上，然后你再来判断用什么样的一个顺序，是先右手还是先左手，还是正的还是反的，倒的还是从低音往高音，还是高音往低音。所以一开始我们现在就练最简单的单手的，先分为单手和双手爬音。那爬音跟刚刚分解和弦的区别就在于爬音的速度快，所以我说为什么先练分解和弦，先让它逐个发力练习好之后，快速放松练习好之后，爬音看啊，我们哆咪嗦哆，它很快，如果你说1拍之内它就弹完1拍。你的这个手发现你练的这个可以了，过关了，这个速度过关了，你可以再加快。好，加快的极限就是你必须要能听到这是4个音，如果你再加快就变成1个音了，这个就不叫爬音，叫和弦的弹奏了。所以一定要注意，它必须爬音跟和弦的区别在于，你不管多快都能听清楚是几个音。再快，你还能听见嘚嘚啦4个音或者7个音、8个音，因为我们古筝带支架的总共就是8个，所以其实最常用的它也不会超过8个。在1把之内的话，除非这样双手不停的交替，那个其实算作一个分解和弦，快速分解和弦。爬音呢，我们尽量让它就是1拍之内完成。刚刚是单手的，哆嗦拉瑞咪拉哆咪，咪嗦哆咪，嗦哆瑞嗦，嗦哆咪嗦，拉哆咪拉，拉瑞咪拉，哆咪嗦哆。好，大家进行一个单手的练习，左手一样的。好，左手注意手臂可以往后帮忙一个带动。好，前几课大家练习的时候有时候会杂音很大，注意放的时候不要那么大杂音，从现在就开始控制杂音，这样以后杂音就这个问题就不算一个大问题了。如果现在不管的话，到了曲子里面你会发现你为什么弹得这么吵呢？为什么别人这么好听？就是杂音太大，所以从练基本功的时候就要慢慢学着减少杂音。弹完了你要放的时候你要注意，放的时候那一下其实手已经有一个支撑了。如果你软着的手，就是你不管它一定会很大的杂音，而且不要这样，放在上面嘎吱嘎吱的，再放在上面再嘎吱嘎吱的，这个动作一定要消除掉。这个就是杂音的那个来源。现在我们注意，弹完1把准备放的时候，你这个手型要撑住的，指尖要撑住绷住，你再放上去，它的杂音会少很多很多。一定要最大可能的减少，因为杂音是一个肯定会出现的，谁不可能是消除杂音？杂音就是伴随乐音出现的，
但是一旦你的乐音大过了杂音，这个杂音就没有那么明显了，基本上听不到了。但是你杂音一旦大过乐音，你这个杂音就会显得特别明显。所以一定要注意，你的乐音要盖住杂音。这个时候你要注意，放上去的筒，这个时候呢，你的手要先绷住，再往弦上搭。先撑住，指尖做一个支撑，再往上放。放好之后再弹。放上去之后就不要乱动了啊！放上去之后不要一会儿这样一会儿那样。这个就是要练习你在放上去之前，你的眼睛就要注意好它的位置。不能放上去发现错了再挪来挪去，这个习惯是一个很大的毛病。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双手的怎么练习啊。单手的其实按照分解和弦的那个练法进行一个快速的4个音的爬音就好了。现在主要说一下双手的。双手我们一般在乐曲里面会7个音或者8个音这样出现，7个居多。那怎么分配呢？7个，左手4个，右手3个。大家记住啊，这是见的最多的，也有可能左手3个，右手4个，但是我们常见的是左手4个，右手3个。好，等于说是跨了2个8度，左手是哆咪嗦哆，右手是咪嗦哆。好，你有的人也喜欢用左手3个，右手4个，就左手是哆咪嗦，右手是哆咪嗦哆。其实是一样的。建议大家4加3。这样可能会好一些。好，这个我也给大家总结了一篇的练习。好，我给大家总结的是上行的这个顺序。第一组哆咪嗦哆咪嗦哆，快速1拍之内完成。最后耳朵里的个音响效果应该是哆就它一个音是最明显的，因为出现了3次哆，所以它是一个属于哆的一个爬音。哆咪嗦哆，哆咪嗦哆咪嗦哆，总共3个哆，都是最明显的，耳朵里应该听到就是一个音的效果。如果你还听到是这属于一个练习阶段，你最终要达到的效果是只有一个音的感觉，这个速度。放松一定要快再叮嘱一句，弹完之后你看，弹之前你放在上面不要用力，跟分解和弦一样，不要用力，准备马上就放松了。你只要手一离开这个弦，歘一下全部放松，这样音色又好听。第二组哆咪拉哆咪拉哆，第3组瑞嗦拉瑞嗦拉瑞，第4组咪嗦哆咪嗦哆咪，第5组咪拉哆咪拉哆咪。接下来嗦哆瑞嗦哆瑞嗦，下一组嗦哆咪嗦哆咪嗦，接下来拉哆咪拉哆咪拉，下一组拉瑞咪拉瑞咪拉，最后一组哆咪嗦哆咪嗦哆。回来了，好，给大家连起来弹一下。好，这样一个练习一定要注意爬音，如果你现在找不好双手的话，可以先用分解和弦的这种练习方法把它们单独好，然后再用爬音的演奏法这样子去弹，最终要达到好像是一个音的效果手一定要放松的很快。大家要把这个分解和弦和爬音的练习练好，这是一个非常具有色彩性的一个古筝的一个很有特点的一个技法。好，我们这节课就讲到这儿，下节课再见。